公元630年正月，唐太宗任命兵部尚书李靖为行军总管，讨伐东突厥。在平定东突厥之后，唐太宗也把他的目光投向了西域。这个一般来说，一个强大的国家总是要通西域的，汉呐、隋啊、唐啊都是这样。就是说，灭了一国，但是呢，太宗皇帝没有说在这个地方，就是变成唐朝的一个省啊，或者是一个州啊，没有啊。他呢，在三天以后就允许吐谷浑复国啊，重建自己的国家。李渊呢，就笑着说胡越一家，古今未有，多到什么程度呢？这个《资治通鉴》上讲法呀，差不多占据了整个朝廷官员的一半。过去的风云，还要听张公笑谈。